自己跑进来的爷。过来过来，你自己从哪里跑过来的？你从哪里跑过来的？我也能捡到小狗啦，它自己跑进来的，超可爱。好可爱！你长得这么可爱，你从哪里来的？你从哪里过来的？肉肉，肉肉，快，我去给你买的。罐罐，过来，过来尝尝，快点。快点过来，过来，过来。你得跟我回家，你知道吧？这里不能待。那你晚上在这里都给我尿到地毯上了。跟我回家住吧，我们家有小狗哥。你不跟我回家呀？你不跟我回家，你在这儿住上1个星期，我的地毯怎么办？让我看看谁家的小狗这么听话，是不是？摸摸，摸摸头，摸摸头，你是不是又可爱又听话？真棒，真棒！你怎么还凶我呀？不要凶我了，我养你。我宠你，你去我们家和小狗哥当好朋友，好不好？我们回家喽，开不开心？开不开心？大眼睛，看我。来福，过去吧，过去吧。你怎么这么粘人？上班啦，别过来了，去上班，上班呀。回去吧，回去吧，我要去上班。来福，我们去打疫苗喽！你开不开心？哦，你开心呀？你害不害怕？
可以过来，不可以过来。你坐下。老虎，你自己下去，快点，自己下去。